大家好，我是老船长。那么今天台北股市啊，终于啊有一个比较像样一点的修正啊。老船长这话怎么讲？不可能天天涨嘛，对不对？哪怕是多头市场，它也会做修正回档的动作，很正常，对不对？那我在节目上，我坐在这边，我有跟你提醒过，我说万一这个盘这样，修正一下啊，你不要乱追股票。我有没有讲？老船长你有讲，但是我们当作是耳边风，那无所谓啊，因为怎么样，套是套你，又不是套我，对不对？好啦，那你看我的节目啊，你要用心的看。你不要因为今天跌了100多点你就又去相信那个空头大佬叔你去看他们的视频，他们是从12000开始叫空的，然后会员一路被嘎死，你知道交了会费12000到10000，接近16000，对不对？没有赚到钱，还被嘎死就算了，还要付怎么样会费，是不是很可怜？对，但是可怜之人他必有可恶之处，没错吧？因为他去相信一个看盘居然跟大盘刚好相反的人，那你说这样的人要不要付出代价？当然要嘛，因为人家都是喜欢站在比如说这个阳光面正确的这一边，他偏偏要怎么样跟大盘对干？那你说这些跟随者交了会费的跟随者，第一个是不是猪脑袋？当然是嘛，当然被宰很可怜，没有错，但是是自找的，对不对？那我们怎么样来判断大盘的多空呢？我说过，也不是我老船长说了算嘛，你必须要很客观，对不对？因为人只要来到这股市一定会贪婪，也一定会恐惧，是吧？像今天跌了120几点，有人认为这个大盘要开始跌了翻空了，赶快去收看空头大佬叔的节目，够细几盖，是不是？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王冠 AI 系统，它是怎么样？它是一个智慧型的操盘系统，它会不会贪婪？不会。它会不会恐惧？也不会啊，因为它又不是人，只要是人都会贪婪恐惧，包括他小弟在内。没有错吧？只是我跟散户的程度不一样散户是大盘一涨受不了就追进去，对，追那个快要涨停的，然后一跌怎么样？哇，就赶快杀股票，把股票杀在阿呆股，这就是散户是不是？那如果这个操盘系统它既然不是人的话，那请问一下，大盘杀它还是用很正确的数字去告诉你这个地方是买还是卖嘛？对不对？好，那你看大盘今天跌了128点，大家有的人把小指头拿出来按一下，叮咚，对不对？看一下我们请导播先在这边有没有？还在怎么样？王冠红的势力范围嘛，翻空了没？你哪一只眼睛看翻空了？好，我们照整张。这一根今天这一根就是我昨天提醒你的，我说大盘它有可能会这样干什么？洗盘呢？它如果要过这个高点，各位观众，它这边已经横向洗盘还不够散户还没有被踹下车，对不对？它用力踹甚至我觉得明天如果再踹一下更好，明天再踹一下，如果这边没有翻空的话，那么我认为明天就是绝佳的近期的最好买点，懂吗？我连下面因为可能要走一波当然了，谁说了算？他说了算，不是我说了算。那你就是收看老船长的节目，我们用正确客观的方式跟你报告大盘的走势。我不是那种胡说八道的分析师跟你讲说外星人攻打地球了，叫你怎么样不能做多结果呢，你参加会员输死了，对不对？放空股票被嘎也不敢讲看着每天有这么多股票涨停板，今天又一大堆涨停板，又怎么样？有很多股票是大涨的。那请教一下了我请教一下来，今天上涨415家，这边395家，换句话说，上市柜今天上涨的股票也还有800多家嘛。当然下跌的是1000多家，没有错
但是做多每一天做多，像今天是因为大盘跌，昨天大盘涨的时候下跌的家数就比较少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说你的老师啊 ，your teacher 不要找借口，不要找理由，也不要每天灌你迷汤啊，你就每天跟猪脑袋一样，哇，被洗脑洗得很惨了。后来你就发现怎么样？参加老船长的大赚，参加空头老叔的怎么样？他送你一个龟苓膏。那我不一样啊，我送你王冠 AI 操盘系统，让你怎么样？从这一边哦，到怎么样这一边，凭的是王冠 AI 系统，1秒钟你就是顶尖的操盘手啊！你有安装我的系统，你就知道。什么空头老叔根本胡说八道每天在那边哇，有的时候还一下多一下空，翻来翻去的，他以为他是孙悟空啊，对不对？不要去相信那些鬼话。当你的钱快要输光的时候，你看你老师的节目，他一定在讲东讲西，扯东扯西，哇，就像天桥说书的一样，很会讲啊。结果怎么样？你已经输死了啊！他也不讲，他带你放空股票，空哪一只？不是看空吗？输死，对不对？多的每天都有涨停板的，都他瞎了看不见了，莫名其妙到极点了。那你就打电话问他老师每天都有股票大涨的话为什么不能做多？哎呀，那是涨假的。继续把你当猪脑袋，有没有秀秀？什么时候会跌2月30号一定跌用生命挂保证，2月30号一定跌。那你就这个粗的等嘛，对不对？哇，等哇，等了半天没有2月30号运气好遇到闰年，对不对？等到2月29，心里想明天就2月30了，对不对？你的会期也到了，然后你才知道2月没有30号。所以各位观众，猪脑袋可怜归可怜，但是怎么样？必有可恶之处嘛，就是他不愿意把眼睛睁开来面对现实。现在的大盘就是多头市场，毋庸置疑的。不要因为今天跌了100多点，这个老船长昨天就提醒你，我说万一这样端下来，那你就不要去追股票。我还特别告诉你怎么样，你不要去追华城，你不要去追中兴电。我有没有讲？来，1513中兴电，对不对？我昨天有没有跟你讲，不要追中兴电？中兴电虽然是好公司，但是我说过它的本益比已经高了，我昨天有讲，是不是？然后呢，这一档15多少1519好了随便按华城，这个就是昨天没看我节目的嘛，是不是？华城已经涨到本益比30倍，跌到今天本益比还30倍。我跟你讲，你们就是喜欢追股票，低档的时候都不买。我跟你讲，电力概念股，我说夏天到了会缺电跳电，有没有？你把我的话当耳边风啊！好，那今天有人追什么？追亚力，是不是？追亚力是不是？看一下，今天有人追亚力嘛？对，不要以为他锁2万张，这个也差不多了，明天差不多了。为什么？本益比都超过20倍了。这样懂吗？这都是主力，大家共襄盛举一起来昨天中兴电跟华城不是不得了，华城昨天锁涨停怎么样？今天照样跌。但是有听我的话的人没有去追了华城如果今天早上去追的人，收盘就怎么样？嘣戏叫救护车哎呀，老船长的节目有讲对不对？昨天华城最强是不是？中兴电也不弱是不是？好，那我今天跟你讲亚力好，不要追了我是全国唯一敢讲在前面，因为我看主力的动作就知道在出货。那亚力是因为它怎么样？它最慢涨，它的股本比较稍微小一点，所以呢，它的顺序应该是从你看中兴电最早涨的跌，然后再来华城，再来亚力，这有顺序的，好不好？你今天看我的节目，对不对？你就觉得学到东西了，是不是？你看别人的节目，天天涨停，永远大赚，神经病，那是做给猪脑袋看的节目你要看我的节目你说小米，我的节目点阅率不是最高的，你要知道在这个我就跟大家报告一下，在这个股票市场里面，冰雪聪明的、智慧高的人一定不是多数嘛，你听得懂
大部分的人是猪脑袋啊。你不相信，你亲朋好友、左右邻居，对不对？你问一下，有在做股票的，不管他做3年、5年、10年、20年、40年都一样，几乎都是一个字：挂。哎，真的耶，老船长啊，奇怪，钱都被谁赚走？就被少数人嘛。你听得懂吗？所以绝大多数人会去看的节目，一定是猪脑袋最多的，进行洗脑的动作。我的节目啊，我是不希望猪脑袋来看的，这样懂吗？哎，对，各位就是属于在这个市场上比较聪明有智慧的，所以会看小弟的节目。所以我从来不在乎什么啊，这个要把这个点阅率啊弄到第1名，神经病啊！如果我的点阅率第1名，我会觉得很可耻啊。为什么？那表示什么？猪脑袋都来看我的节目，因为市场上猪脑袋最多嘛。这个大家不否认的哦，就是来这边牺牲奉献贡献啊，输钱啊。你看周围哪个做股票赚大钱的散户几乎没有嘛。所以你们想的跟老船长想的就是不一样。嘿，老船长，你这样讲我鸡皮疙瘩都起来了。哎，真的好像社会现实市场就是这样子。对，我讲的都是真相，你愿意听，你在市场上就有机会开名车、住豪宅。导播。股海茫茫，茫茫股海，您需要一位顶尖领航者，股海老船长。我们拥有阵容最强的 IR 团队，提供您上市上柜第一手讯息。我们拥有日夜盘最先进王冠 AI 智慧系统，方向清楚，掌握致富关键。固德投顾老船长是您股海中的一盏明灯。固德投顾咨询电话：0800-555-808，0800-555-808。您的理财专家固德投顾，我们拥有一流证券期货分析师阵容，多空双向操作，为您累积财富。金融市场诡谲多变，您需要更全瞻、更专业的团队，带领您避开风险，再创财富巅峰。固德投顾洽询电话：0800-555-808，0800-555-808。想了解最新台股走势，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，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。好，那么下半段的节目一开始啊，我要利用这个时间跟大家报告，为什么这么多年来，就算股票再会飙，只要它不赚钱，是亏损公司，老船长就不碰。我也看过那个，亏损公司好会飙的啊，很多人去买了赚钱，好高兴啊。但是你要去想一件事情。一家公司根本都不赚钱，就像我在以前北中南演讲会的时候，我讲了一个很有名的故事，就是你家巷口有2家牛肉面店，一家可以说是高朋满座，门庭怎么样？弱势，对你有读书哦，赞哦哈。那另外一家是怎么样？门可罗雀，没有人呐。那现在老船长就请教你啊，这2家牛肉面店你要投资哪一家？老船长，你神经病，废话，白痴也知道投资人多赚钱的那一家，那就对了。你们这些人哦，来到股市啊，换了个地方哦，就换了一个脑袋，是不是？你知道投资要投资很赚钱的公司，不能投资亏损的这个牛肉面店。那我请教一下，你买股票为什么敢去买亏损公司？老船长，你不知道由亏转盈啊，会削海的哦。那你家那2家巷口那2家牛肉面店，那家亏损都没有人的，你认为它很容易翻身吗？你看了这么多年，台湾很多的这种店是不是都倒光了？一家一家的倒，只要开了，只要没有客人就倒，很少人可以怎么样反败为胜，对不对？我没有说不可能，但是很难嘛。那有很赚钱的公司，你不去投资，你非要去投资那个跟他拼命看的，对不对？那有一天你夜路走多，就不要遇到鬼。所以为什么这么多人愿意来参加老船长的会员，就是因为他们知道我开大门走正路，他们知道我不会带会员去买这种亏损公司。你看我再举这个例子，有没有？辣椒，好，你注意看啊，辣椒，它在去年的
第一季才赔1块多，很多人就侥幸心态啊，这也没有赔多少。就你注意看，第二季快3块，第三季4块多，去年亏了快1个股本。好，今天怎么样？再数，再数，这些有辣椒的该怎么办？来，我们来看4946啊。别的投顾老师不会跟你讲啦，当初就是他叫你买的，对不对？你知道辣椒在我们的系统已经翻黑多久了？啊，在这边开始怎么样？嘣嘣嘣嘣嘣嘣细，连续送你几只跌停锁，你跑都跑不掉啊！今天收盘还有29块，我觉得太贵了。这公司赔了快1个股本，凭什么29？那很多公司20块钱，甚至20块都不到的，都有赚钱的，该怎么办？所以你们不要抱着侥幸的心态，也不要听你的老师胡说八道，因为到时候死一定是死你，不是死他。你要有这种观念。如果今天你们来参加老船长，我天天带你买亏损公司，然后跟他拼啊，今天跌停，可能明天涨停，对不对？那你万一遇到一次鬼，你一辈子的血汗钱就没有了。好，那么有一些公司它虽然绩优哦，很绩优，好不好？你也不能买。老船长，那你到底在讲什么啊？第一，亏损公司绝对不能买。那绩优的公司要买可以买王冠刚刚红，王冠黑不要买。来，3711够绩优了吧？市场上比它绩优的公司不多，有没有？叫什么？日月光投控啊，嘣细。好，来，请导播照镜，1、2、3，它其实已经翻黑第3天了。什么时候买最好？来看这边，王冠刚刚红买，对不对？你这边去买会不会赚钱？会啊，这边王冠刚刚红去买会不会赚钱？会。你呢，非要等到王冠已经不知道多少红了，然后甚至王冠黑，你看已经3天哦，啊，3711已经3天哦。今天可不可以买？不能买，因为我不会马后炮。千金也可以买，早知道是可以买的哦，因为你3天前就知道翻黑了。今天去买的人打屁股，昨天该不该买？不该买。前天该不该买？不该买。就你看跌死，这些人通通都没有安装我们的系统，所以这3天都是怎么样浪费钱。就算你买在这里也打屁股，不应该。为什么？这都王冠18红，你还在买？要买这里，要买这里。各位观众，绩优股啊，日月光投控赚很多钱啊，那又怎么样？照样套死你。所以你有王冠 AI 系统多棒！你参加全国的投顾任何一个老师，大部分都送你龟苓膏。你参加入会，他就送你龟苓膏嘛，对不对？最后刷存折就是龟苓膏啊，没有错啊。真的耶，老船长，那我送你什么？我送你王冠 AI 系统，1年价值10几万。讲难听一点，你参加我的会员等于是免费，因为你在家里安装这一套，你就是股神啊，对不对？好，再来看这一档哈，我今天要特别讲这一档，叫做莫名其妙。好，来6533，这一只股票已经翻空很久了。各位观众先看了，它的名字叫金星科，来6533，翻空很久了。今天不该买，昨天不该买，前天不该买，大前天不该买，大前天不该买，通通都不应该买，还有人在买。今天还成交2000多张。各位观众，这一张将近50万。我觉得台湾的投资人很奇怪输不怕是不是？他从第3季的9块，快要1个股本，到第4季衰退。他第4季等于亏了2块多。各位观众，这个在亏钱的公司开始有没有赚9块变成7块，你就要小心了。很多投资人还不知道，结果呢，你看看，那如果趋势再继续往下，他今年的第1月今年的第1季再没有办法赚钱就下来了，你懂吗？你的钱要省下来，不要去买这种股票。他现在怎么样？虽然是赚钱，但是他的情况跟我刚刚讲的第1档完全亏钱，还第2档赚很多，买的时间不对就日月光投控。这是第3档，我今天节目特别讲的，他有赚钱，但是呢，他是从赚很多到变少赚，表示他第4季亏钱。很多投资人都没有用心的去看财报，哇，那不怕对不对？前3季已经赚9块，今年第4季完了，一定是赚超过1个股本10几块。结果呢，你看到没有？
去年呢、财报出来了，去年一整年没有赚一个股本哦，反而只有7块哦，对不对？那7块算起来，这本益比多少倍？72倍哦，对不对？那本益比70几倍的股票，你去买它干什么？好，那投顾老师有没有拿来做生意？有啦，这边拿来做生意啊，有没有？哇，涨上来，全部人都买在这里，套了几个月，套了半年，怎么样？还破底。所以你有金星科的，你跟哪一个投顾老师买的？哪一家？哪一个投顾？绝对没有我股海老船长。我不会带会员去买这种股票，一支40、50万，神经病啊，对不对？比他好的一缸子啊，而且涨幅比他大的多的是啊。好，这就是你花钱参加投顾跟分析师，你自己眼睛要睁大一点，好不好？好，那么我跟你讲啊，这侧标写得很清楚哈，因为最重要的压轴要好久成瓮底嘛，对不对？看我节目看到现在这个时间的，我才要讲嘛，对不对？啊，那么外资啊，昨天我们一看又大买将近了1800张小叮当，然后最近这几天他每天买的怎么样？已经超过15000张了。好，那我就在这边就问大家嘛，那外资他是有钱没有地方花吗？对不对？他晴天也买，雨天也买啊，单数周一135也买，246没开盘也买。那后面是不是有故事啊？是不是有猫腻啊？我们不知道。但是我知道这是白花花的怎么样新台币，真正用真金白银去买的。那通常我在股票市场的经验呢，就是外资如果连续性的哦，哇，几乎每天这样狂买哈，后面应该都有喷出的行情。人家说万般拉抬只为出嘛，对不对？那有2种情形哦，啊，我学的比较深，我来跟你们报告。你不要听别的老师鬼扯啊！万般拉抬只为出，他只学到一半。真正比如说是这只股价，假设现在是50块好了，对不对？外资买了几万张，哎，这个后来呢涨上去他也不出，因为他们知道会涨到100，所以开始涨他都不出，懂不懂？还有一种怎么样？这只股票呢啊，他们买了很多，买了一缸子啊，现在股价50，哎，60他就出了。那这种是属于怎么样？短线他知道公司可能会公布大利多，那散户会再怎么样，会进来追价，然后他就到货给散户。这样各位观众懂意思吗？所以不是一句话就可以讲完，这里面分很多种情况。哦，你认为是哪一种情况？我认为应该是有个大波段，因为我说过小叮当它也是做网络通信的哦。再讲一次啊，现在的战争呢，未来一定是无人机的世界啊！你们只知道雷虎嘛，对不对？那你不要忘了，无人机再厉害哦，飞不上去就是一个字挂。所以很多人脑袋不清楚啊，你有无人机有没有什么用？没有用啊！你飞不到天上啊，你飞到战区，战区都在山区里面，根本没有网络讯号啊，对不对？甚至你被敌机这个拦截讯号，那怎么办？你要从卫星下来的讯号是最厉害的，那是无远弗届的。那就是所谓的6G 的世界，那就是通信网络。所以未来不管是经济上，我们打电话，特斯拉手机要出来了，它是用6G 卫联网，会把苹果干掉。那战争是用无人机，你想到无人机，对不对？飞到对面去，没有你的基地台，你神经病！乌克兰的基地台可以到俄罗斯吗？不行吧，俄罗斯基地台也不能到乌克兰啊，所以就必须要用卫星。各位懂吧？那个无人机啊才够力。明白吗？不然飞一飞没有信号，咚掉下来摔死了。我讲的对不对？哎，真的耶，老船长。所以啊，那么通信网络这一块啊，未来它是一个比较中长期的一个怎么样上涨的趋势。那难怪啊，外资啊在这个底部就一直买。哦，那我什么时候开牌，你不用担心哈。你现在就是我说过，如果已经来不及了，你就不要了，好不好？今天还来得及啊，大盘今天跌128点啊。你还来得及跟这个小叮当，不是小甜甜，是小叮当哦，好不好？小甜甜是雅丽啦，哦啊，小叮当不知道哈，但是呢，你可以利用周年庆，听得懂吗？用周年庆进来哈。那如果说明天开始往上喷、往上飙的话，我跟你讲，你就不要来，哦，我不会害你追高的，哦。那相信我的人你就来，不相信我的人就不要来。这个周年庆快要结束了，好不好？没有天天周年庆的，因为去年5月1号我推出来的啊。那么
今天敢拿电话的，还有看节目的，表示你是有智慧的人，长期收看老船长的节目。但是我认为这个外资买这么多，应该会喷，快要压不住了。5、4、3、2、1，现在开始拨打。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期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